古语有云，行路难，不在水，不在山，只在人情反复间。我们生活中的大部分烦恼，其实都来自于人际关系。有时候一句话可以让人如沐春风，有时候一个表情又会令人敬而远之。正所谓，人性难以预测，人心最是多变。我们千万别太相信人，千万要相信人性。一，没几个人真心希望你过得好。曾仕强教授说过，任何东西，当你快到手的时候，你都是人家看不顺眼的。你拿到第一名的时候，你已经得罪了很多人。人性中有一个阴暗面，就是见不得别人过得比自己好。比起远在天边的耀眼，身边人的成功更容易令人心生嫉妒。正如一句话说得好，除了父母和极少数朋友，这个世界上因为你过得好而开心的人永远是极少数。对于更多的人打听你的事，只是为了确定你过得比他们差。虽然很残忍，但这就是人性。所以当你落魄时，别寄托希望于别人。要知道，陪你享福的人很多，愿意和你吃苦的却没几个。当你成功时，别向身边人炫耀。要知道，真心为你高兴的人没几个，嫉妒你的人却不少。生活是自己的，与他人无关。有苦自己尝，有乐自己享，别总把自己的生活袒露在他人面前。学会低调沉稳，收敛自己的锋芒，才能在平淡的日子里熠熠生辉。二，别人只看结果，自己独撑过程。有人说，每个人的心里都有一把火，但路过的人只看到烟。深以为然。成年人的世界里，有人理解是幸运，自己有力可扛才是底气。你期待别人能看见你的不容易，可谁又是容易的呢？你指望有人能和你一起渡过难关，可谁又不是负重前行呢？别怪他人不懂自己的难，也别抱怨现实残酷，人情寡淡。因为生活就是这样，别人只看结果，自己独撑过程。所以当你身处低谷时，别去打扰任何人，更不要因为被忽视而愤怒，不要因为被冷遇而气馁。你要做的就是悄悄地扎根，努力地拔尖。越没人心疼，越要自尊自爱；越无人相伴，越要孤勇奋进。学会向内归因，才能向外生长。今天不在情绪里较劲，为的是有朝一日能在实力上较量。三，允许自己是自己，允许别人是别人。网上有一个热门提问，看不惯一些人，但又得天天和他相处，怎么办？有一个高赞的回答是，允许自己做自己，也要允许别人做别人。人与人之间的关系问题是难以避免的，如果内心不允许，人就会痛苦。就像你要允许有人不喜欢你，也要允许身边有自己不喜欢的人。你要允许自己的想法不被接纳，也要允许别人坚持自己的观点。不要强迫别人改变，也无需勉强自己融入。成年人的世界里，只有筛选没有教育，只有选择没有改变。隐忍会伤自己，指责会伤对方，唯有允许方得自在。讨厌的人就忽略，喜欢的人就珍惜。坚持你喜欢的，允许你不喜欢的，尊重你不理解的，做好你该做的。不生嫌弃，不操闲心，尊重差异，自省自欢。四，常做举手之劳，但不必踮起脚尖帮人。自媒体同行李小姨曾说，人应该常做举手之劳，但不必踮起脚尖帮人。自己能力范围之内的忙可以帮，但一旦超出了自己的能力，就不要逞强去帮。强撑着做老好人，做自己不擅长的事情，不仅花费了自己大量的精力和时间，还会给自己带来很多烦恼。如果你费了很大劲把事办成了，别人却以为是举手之劳，既不会感激，下次有事还找你。如果你承诺了要帮但却没办成，既误了事又伤了感情，你觉得受了委屈，别人觉得错陷了你。所以在面对他人请求时，
千万别大包大揽，尽力而为是态度，量力而行是智慧。有余力时能帮就帮，能力之外能聚就聚。不帮逞强的忙，承认自己也有办不到的事情，既是对自己的不为难，也是对别人的负责任。别担心因为拒绝伤了感情，若真是如此，这样的朋友不交也罢，而真正的朋友一定能理解你的难处，更不会让你为难。五，永远不要随意评价别人。非常赞同一段话，我们听到的一切都是一个观点，不一定是事实，我们看见的一切都是一个视角，不一定是真相。永远不要站在自己的角度去随意评价别人，这是成年人之间最基本的尊重。倘若你没有经历别人的生活，就不要着急去表达自己的见地，因为你的评论一定是片面的。倘若你没有参与别人的人生，就不要随意去做出自己的判断，因为你的结论多半是错误的。俗话说，良言一句三冬暖，恶语伤人六月寒。不要让你口中带刺的话语成为重伤别人和反噬自己利剑。要知道，这个世上根本没有秘密，管住嘴巴才是王道。越有智慧的人越懂得关注自己，越是浮躁浅薄的人才喜欢对他人评头论足。静坐常思己过，闲谈莫论人非，睁大眼睛学做事，管住嘴巴学做人。六，不要总想在言语上胜过他人。塔勒布说，世界上有两种人，一种想赢，一种想赢得辩论。当一个人过于执着言语上的胜利，不仅给人不谦卑的感觉，还会让自己因为情绪失控变得面目可憎。永远不要正面为傲别人的意见，生活不是辩论场，不要总想着在言语上胜过对方。要知道，语言是用来沟通感情、解决问题的工具，不是取胜的武器。很多时候，我们看似占了上风，其实却输得彻底。与亲近的人争锋，赢了言语，却输了感情；与无关紧要的人争辩，赢了虚荣，却输了体面。正如作家李小沫所说，始终要在言语上胜过他人，是我见过的最低的行为。有理时无需争辩，无理时争辩无用。学会在沟通过程中顾全自己与他人的体面，多给别人一点优越感，才是与人相处最大的智慧。非常赞同一句话，最可贵的不是我们都一样，而是明知我们不一样，还能彼此尊重，互相体谅，在保持个性的前提下独立交往，不趋同，不贬低，不奉承，不越界。人事如修行，交往是学问。与人相处，学会真诚有边界，亲密有距离，行事有余地，远近相安，孰不逾矩。保护好自己的边界，不侵犯他人的边界，是所有关系中最重要的两件事。愿你能看懂人性，能知世故而不世故，立圆滑而迷天真，收获更多美好而长久的关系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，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，不要吝啬你手边的点赞，你也不妨订阅分享及在下方留言，我们在下个视频再见。